现在要方便一点点了。拿个油盆接着，有可能会漏油。已经开始滴油了，终于拆下来了。现在我就把它打开看一下，到底是哪里坏了。这是一个电磁离合器，现在打不开了。这个是可以以旧换新的，如果把它切掉的话，就不能以旧换新了。反正可以很肯定的就是它坏了，因为这也算得上是这一款福特车的通病。新的我已经买过来了，外观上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。现在我就把它装上去，然后就可以收钱了。忘记打胶了，还好没有装上去。